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2月22日用心耕耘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诗篇127篇3节，儿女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，所怀的胎是他所给的赏赐。很难想象撒母耳这样一个被神重用又赞赏的祭司，竟没把他的2个儿子教好。他的儿子们行为不好，也就给了以色列的长老们有了立王统治他们，以摆脱神的带领的理由。撒母耳很不喜悦百姓想要立王的要求。当他为此事跟神祷告时，虽然神安慰他说，百姓向你说的一切话，你只管依从，因为他们不是厌弃你，乃是厌弃我，不要我做他们的王，是对撒母耳的极大肯定。但孩子行为不好是不争的事实，而这事实正是让以色列人有了把柄来实现立王想法的最好借口。何以撒母耳的儿子行为如此糟糕？可能是撒母耳忙着侍奉神，没有时间教导孩子；可能是撒母耳祭司身份崇高，无形中养成儿子们任意而行的骄傲心态；也可能因疏于陪伴孩子，就以骄纵孩子来补偿心中的亏欠；也可能是他的妻子没有帮助忙碌的丈夫负担起教育孩子的责任。不管如何，撒母耳疏于教导孩子的结果，就是孩子长大成人后不行父亲正直之道。神的儿女啊，当你读到这段历史，是否害怕战惊？如果像撒母耳这样一个听命顺从的伟大祭司都会教出不好的儿子，那我们呢？孩子是一张白纸，将来成为怎样的人，父母要负很大的责任。孩子行为不好，父母肯定难辞其咎。今日我们成了父母，就当以此段史实为阴鉴。基督徒可能会有一种迷思，认为只要多花时间为神做工，自己虽没太多的时间关心、教导、注意并引领孩子，神自会赐福孩子成义成才。从撒母耳的儿子如此不好来看，我们不能再有这样的迷思。虽然我们为神做工，神定会看顾赐福，但也要善尽本分教导孩子，孩子才能走在正道上。儿女既是神赏赐的产业，就要用心耕耘，才不致荒芜颓败。为人父母者，在一个孩子身上用了多少心力，花了多少时间，都会在孩子身上种下前因，将来也必在孩子的做人处事中看到结果。任谁都不能免除教导孩子之责，这与为神做多少功是两码子事。只要自己当一天父母，就需教导孩子一天。为人父母者，岂能不时刻警惕